幻想有善人一门，随时带我到你身边。这千里路太遥远，祈祷飞机再快一点。我发过一封邮件，大概你那时不在线。日记本藏着照片，想说的在字里行间。哎，小饼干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还洛跟刘一宪没跟你一块儿啊？我是背着他们来找你的。我知道韩露这次只是彻底把你惹毛了。哦，偷偷来找我求情，怎么看我好说话，不敢找林千羽他们，找到我头上来啦？不是，我是看你好像挺爱吃我做的小饼干的。之前那批啊，放的时间太久。哦，这是我晚自习回去专门给你做的。专门给我一个人做的？嗯。那个，你能不能放过韩露，还有我们班啊？还说不是来找我求情的？不是，我。算了，既然吃了你的东西呢，我也跟你说几句实话。我个人呢，对捕韩露一点意见都没有，是林千羽他们几个小孩子脾气，受了气非要讨回来。我作为朋友呢，也不能不参与。况且他们根本干不出什么坏事儿，哎，顶破天就是搞点恶作剧。你也看见了，就他们几个那小脑瓜人，根本斗不过捕韩露，不用担心啊。但是这些都已经不是恶作剧了，让我们班打扫全楼的厕所，不让我们接水，把垃圾放在我们班门口。今天下苗去储存室拿东西，还被锁在里边半节课，这些。这都是高阳干的，跟我们可没关系。那高阳不也跟你们是一伙的吗？之前林千羽还帮他出头来着。懒得跟你个小屁孩解释，不用太担心，林千羽那边我会盯着点，不让他太过分。至于高阳，我管不了。谢了，小饼干。我不叫小饼干，我叫方大悟。知道了，小饼干。哎。你挺好一个女孩，干嘛每天跟林千羽他们混在一块儿？因为我跟他们是一样的人。我觉得你不坏。那是你看错了。我没有看错。我是说你看错了林千羽，他脑子不好，但人不坏。走了，小饼干。课代表，待会儿把随堂作业给我收过来。下课。哎，造反了！怎么了？老师再见都不说一声。咋了？咋了？要一泻千里了啊！你个疯手！哎。前面的快点啊！哎，怎么回事？这么多人拉肚子啊？不知道。于哥，这次你必须得管了，咱们让高一在下泻药。我都打听过了，排队这些人都吃了高一那小子做的饼干。你们俩也吃了？活该，拉死你们，叛徒！于哥，我也就是一时嘴馋。谁想到那小屁孩，平时看着那么蔫儿，下手这么阴的。不行了，你又来了，快去，赶紧！等一会儿去。哎，快点儿啊！你俩没事吧？估计还得再跑2趟厕所。哎，于哥，你这拿谁校服啊？
补寒露的。啊？宇哥，你拿他校服干嘛呀？做饼干那个跟分饼干那个跟他肯定是一伙的，放泻药的事肯定是补寒露指使的。瑶儿，一会儿我写个稿子，你把那稿子念给全校人听。亲爱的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每周三的音乐之声栏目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周杰伦《依然范特西》专辑中的热门歌曲。再次感谢高一6班的刘一宪同学为大家带来的 CD。广播出事故了。哎呀，别提了，它什么破碟呀？没事儿，我帮你看看。我也插播条新闻。那你来。好。小学妹，对不住了。你看，这下好了，都怪你做的破饼干。不赖我，那批小饼干本来就过期了，并且我在里边加了西梅，西梅过期了更容易拉肚子。不是你闲着没事加什么西梅啊？还不是因为你便秘。那吃了有好处吗？并且那批小饼干我本来打算丢掉的，谁让你给他们的？啊，我看你放着也是放着，都去你去送了呀。哎，都怪你不早说。你还说我？你送人家的 CD 不也是盗版吗？我那是因为我妈，谁知道我妈会进这么 BT 的盗版周杰伦？哎，算了算了，我不跟你争了，咱们去找哈喽商量一下，快！期待了半天，居然是盗版碟。刚才说 CD 是哪个班的人送的？忘了，反正真够尴尬的。这帮人真够可疑的，又是送盗版 CD， 又是在饼干里面下药。现在插播一条校园新闻，同学们，今天我怀着愤怒的心情告知大家，我们找到了高2集体腹泻案的始作俑者。现在，他的校服就挂在学校的后门示众，请所有同学记住他的名字。不安路。在此，我要对他说，人可以无耻到这个地步。咱们俩的过节是咱们俩的过节，你要是欺负我朋友，我可忍不了。下服还我。我有本事弄上去，可不一定能拿得下来。上树啊！小心点啊！慢点！哎，下来吧，下来吧，下来吧！别够了！对，下来吧，快下来吧！赶紧下来！属猴的吧？过了啊！汉路。哈喽，快下来！你别管那衣服了。下来哟，快下来！林千羽，你这次是不是太过分了？于哥，我也觉得有点过了。我昨天也吃了那高1小男孩做的饼干，他们仨想害我们，我怎么没事儿？汉路，
踩着梯子下来，我给你扶着。韩露，韩露，你快下来！韩露，你别拿了！韩露，你慢点儿，慢点，慢点，你慢点，小心！回来，千万不能吓着他。这会儿让他安全下来，比什么都重要。以后徽章还是放家里吧。哎，你慢点，慢点，你扶着点。慢点，慢点。韩露，慢点儿。把手给我。让开。哎，韩露，你没事吧？看见没？就算于哥不替我出手，老天爷也得替我出手。行了，送到医务室。干嘛呢？你们这一天天的，就不能少给我惹点麻烦？慢点，慢点。走了，走了，回去上课了。哎呀，散了。脚步轻轻，呼吸也轻轻，小心别把春天给吵醒。林千羽，你放我下来。怎么，良心发现了？闭嘴！我巧没事，你放下来。屁股待着。不是，你脚真的没事啊？我刚才听见高阳说，你不愿意帮他出头，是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之前也没少整你，没什么好解释的。你不愿意解释，那我先解释。我们没在小饼干里动手脚，我会弄清楚到底出了什么差错。如果大家真的是因为吃了我们的饼干而生病，我该道歉道歉，该赔偿赔偿。至于 CD， 倩倩一定不知道是盗版的，她不是有意的。你这不是会好好说话吗？我只是说我该说的话。我不关心你跟高阳是什么关系，但是在我眼里，你们本质也没有什么差别。我和他差别可大了，全校我最看不上的人就是他。哎，于哥，出不出手？欺负人的事儿，我不干。反正就这么点事儿，你爱信不信吧。上去！老师，去医务室了吗？脚怎么样？还有点疼。你说你要是有点什么事儿，我怎么跟你父母交代啊？啊，老师，是我先，我还不知道是你。那个刘洋也是你派去的吧？我那时候正在气头上嘛，我就行了，别解释了。明天跑操结束，你们两个当着全校同学的面做检讨。那个刘洋，我让广播老师收拾他。行了，下午回家休息去吧。你惹的事儿，你负责把人给我安全送到家。啊，好，去吧。其实你也没那么坏吧，林千羽。你是在树上呆傻了吧？雾雾跟我说，除了那些幼稚的恶作剧，其他事情都是高阳做的，和你没关系。我之前觉得你只会咋咋呼呼的，不过刚刚在校门口，你帮高二的同学们出头，那一瞬间的表情，还挺有威慑力的。不过不多，就一点儿。之前是我误会你了。之前你说，做到3件事，我们就2清。第一件事，我道歉，对不起，为了那天的过肩摔。第二件事儿，那1半的天台我不要了。我本来也没打算给你啊。
那天你没说完的第3件事是什么？算了，还是不说了。其实是想让你老老实实叫声于哥的，想了想还是算了，不说了。那是得算了。算了。于哥。啊？于哥。两清了。走了。来，大家把试卷拿出来，翻到第3页，啊，我们来讲一下这个阅读理解。这篇呢讲的是鲁迅先生的一篇散文《秋夜》。我给韩露发消息了，全篇描绘了作者孤独抗战、默默求索的，吓死我了，好吧？然后啊，来看第一道咱们下课去给高2的学长学姐们买点药，我的后院怪不好意思。有一棵枣树。听你的。啊，对了，过几天韩露过生日，咱们给搞个大的。这个答案呢非常显而易见了。给我。谢谢。没事，帮我把你们高阳叫出来。哦，好。高阳，林千羽找你。于哥，有事儿。别整天就撸袖子干仗的。我问你，你最近是不是总找高1、6班那帮小孩的麻烦？没有，哪有的事儿，闹着玩。我警告你啊，以后别总折腾那些学弟学妹们。我说过，欺负人的事儿我不干，但你要是在我眼皮子底下继续欺负人，我也不能不管。没问题，于哥，我之前吧，我就是替你打抱不平，现在你说没事儿，那就没问题。把你们玻璃擦了。哎，走了。哎，现在怎么办啊？我这刚把补汉录报名表偷过来，我可听他们班夏苗说了，说这东西跟他命似的，要不我再偷偷给他送回去？你说呢？我给擦了，我。长这么大第一次写检讨，这么难写，拿自己的校服有什么问题啊？浪费时间，不写了。爸，你吃饭没？我没吃啊。小陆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正常放学就回来了。吃饭了吗？别着急啊，等我画完这2幅画，我给你做。不用了，我做吧。是个好日子。你不能每天喝成这样吧？
你们知道我那只 A 股涨多少吗？说出来怕吓到你们个7%。小雨，妈妈今天赚钱了。哎，你疯了你啊！你别拿小雨照片，什么？妈妈给你买。喝多了，你拿小雨照片干什么？哎呀，你发什么疯？你放开！我都买给你。放手！别妈妈买给你。放手！你松开。小乐，妈妈今天赚了这本书。你回屋睡觉吧，好不好？等到我赚到。你别说了，啊！进屋睡觉，走。进屋睡啊！等到妈妈赚了。闭嘴！你这。等我赚到这个数的时候，我就哪里都不去了。好了，我这个好了。姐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我不想再一个人听他们吵架了。喂，老伙计，我的生日马上就要到了，你可别在这个时候掉链子啊！你这干嘛去啊？夜跑。这么晚了，那你注意安全啊！老板，我这个机器有点接触不良，您能不能帮我看一下？嚯，你这货是从哪个坑里边出土的呀？不能看里面内容。没想看，那我给你拆开，简单清理一下，能用就用，不能用我也没辙，好吧？嗯。哎，你小心点，别弄坏了。小姑娘，传呼台马上就要停用了，你这 BB 机放在身上，它也收不到什么信息，你不如趁现在卖，还能挣个饭钱。不卖。姐姐，今年所有的传呼台都要停用了，我还能收到你的生日祝福吗？小鹿，15岁生日快乐！鲸鱼座替星常年冰封，今天却开出了一朵透明的花，我把它做成了书签，期待有一天能亲手送给你。我永远爱你，小鹿，16岁生日快乐！地球上又是春天了，我能想象初长成的你一定像树梢上绽放的第一枝樱花那么美。我永远爱你。他哥哥一个人走了，他爸妈从不来接他，一定是不要他了。他老是看白写的书，太不正常了。姐姐，以后再让我听见你们说他坏话，小心我让外星人抓走你们。不用理他们。姐姐，你今年也一定不会失约的，对
岁吧。那2个人，不叫你们装没事是吧？在下面磨蹭什么呢？给我上来！昨天，在我们8中后门，发生了一件极其恶劣的事件。高2 7班林千羽，居然把同学的校服挂在了树上，还煽风点火，制造混乱。可以啊。高1 6班检讨都能脱稿。居然在众目睽睽之下爬到了树上。你怎么写的？他们2个人的行为，考试你厉害，你第1，但这个你肯定比不过我。哥们儿别的不行，就是库存多。我希望咱们学校的你落款抄错了。引以为戒，严格遵守校规校纪。别一会儿念成陈相的名字了。开始你们的检讨吧。啊，你先还是我先？我先吧。老师们、同学们，大家好。这次错误，我反省了很久，深刻认识到自己触犯了学校的纪律，也辜负了老师和家长们对我的关心和培养。我会知羞而警醒，知羞而奋进，亡羊补牢，化羞愧为动力。今后，请老师和同学们监督我的一言一行、一举一动。最后，再次郑重地跟大家说一句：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检讨人：高1 6班，卜寒露。这不是我的稿吗？你把我的稿说了，我说什么呀？你看一下。谢谢宇哥。林千羽，快点。快点念。老师、同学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今天艳阳高照，万里无云。祝大家恭喜发财，祝大家心想事成。胡说八道什么呢？给我好好念。是我做的，我错了，对不起大家，再见。来，回来我追，太难听了。看看咱于哥这心态啊，杠杠的。刚才刚当着全校做了能有14个字检讨，然后就一顿撩啊，连主任都惊得没反应过来。对呀，还得是咱于哥啊。有错就要认，挨打要立正，做的没毛病吧？再说了，他让我写检查也没说写多少字啊。那倒是。于哥，你不对劲儿。你最近怎么对卜寒露这么大方？检查被他抢了，你都不计较？你该不会是要撬我墙角吧？你跟他话都没说过几句，还撬墙角？再说了，你就因为一个破碟就帮我通报他，你哪来的墙角？什么意思啊，于哥？听你这意思，你不会真对他有意思吧？别说我不可能对他有意思，我就算对他有意思，也不可能撬你的墙角。于哥这辈子只对你们仨够意思。也是，就算你真跟我抢，我也不怕，毕竟论长相，还是我更有意思。你可真有意思。哎，这帮人啥意思啊？不是还有1节课吗？咋走啊？
你忘了？今天是这学期第一次社团活动日，最后一节课改自习了，元儿姐不都去舞蹈社了吗？对呀，怎么把这事儿给忘了？走，咱们看美女去。走，于哥，走。还是这个最有意思。我还以为高中的社团都是摆设呢，没想到还真有这么多人参加呀。哎，可是汉洛要找的那个天文社在哪儿啊？待会儿看看，如果好玩的话，咱俩也报个名，这样就能和他一块儿了。